世界上最无耻、最阴险、最歹毒的赞美，就是用穷人的艰辛和苦难当做励志故事来愚弄底层人。总是有大把大把的人歌颂各种身处苦难的人，比如说怀孕8个月的女子雨夜送外卖，年过80的爷爷捡废品养活2个孙女。这些人无时无刻不在告诉你，这个社会上你不是最惨的，比你惨的人多的是，你要知足，你要奋斗。然后你感动地擦了擦眼泪，把心头对社会和生活的不满往下压了压，然后继续像老四的驴一样日复一日，觉得人必须要吃一些苦才能变得高尚，才能变得崇高。这种想法不仅有害，而且有病。苦难就是苦难，苦难不会带来成功，更不值得追求。不要试图从别人的苦难中品尝出感动，他们身处苦难不是为了让我们共情，更不是为了磨练自己的意志，是因为他们无法避开苦难。